在来到了 Rest Cafe， 今天我们会在这里居住，过后才会去 Port Vincent 的resort。下次你来哦，就现在已经来过这边了嘛，你下次也可以去阿瓦尼。哦，也是在这边设邦。Hello， 我现在已经来到了 Lesis Hibiscus 度假村哦 ，Let's go！ 哇，第一次来耶！喷池。哦。banana boat 咯呢，25分钟。哎，不贵哦，不贵不贵。哇，哎呦哎呦！他电话不见嘛，就买一个新卡。他是来的路上不见啊？没有，昨天不见。哦。滴滴滴。唔該陣你，唔該借收2萬。这是什么语言来的？你们没有这种习惯的咩？没有哎。唔好意思打攪晒。還是很可怕的。現在有跳海。哇！这是什么？有冲凉板啊？不是松纳吗？可是它没有漏，可能里面暗还是什么？你看没有？我们有这个摄影师在这边记录这个荣誉主播季军，由我们的 AJ 公会的雨欣获得，来，掌声有请。来，这个充满荣誉主播的亚军，我们有创办人333。这是第一个 lock。拍完一组照片咯，然后现在在这边等最后一组照片。嗨。在这里好不好跑？这有一家手工艺做。拍好照喽，现在要去吃晚餐。今晚来吃晚餐的地方，也是第一次来。Let's go。哦，是一个吃海鲜的地方。吃饱了，然后我们接下来会有培训。刚睡醒，然后现在要准备去吃早餐。这边的风景超好看的。nasi biryani 还有 pancake 西式早点 cheese 好吃好吃。